主任你好，请坐。我是来看漏尿的。你漏尿了？现在都是80后看牛了，30几90后来开刀了已经。我那天看到你那个视频，说有个90后的人。没办法的，产伤好重好重的，我说你还不如一个老太太的，那真的没办法。因为生孩子真的大部分人，因为我们都看到了，有些不小地方生的呀，没办法的。小地方生只有一个原则，保小孩的。你是哪种类型的？你是什么？小便一着急漏还是小便一咳嗽？咳嗽一咳嗽就漏尿。冬天呢穿了那个厚的袜子，外面穿了一件长的这个衣服，一咳嗽呢就漏到外面。那就很严重了。然后我这2天咳嗽也垫那个护垫，但不咳嗽呢问题不大。生了几个孩子？一个顺产。还打算生吗？不打算。我下班，比如说5点半，我去上了个厕所，我5点45就1刻钟的时间，我下班走在路上，这个人走路频率有点快，就会有一点点漏。但是这个呢，就发生过2次，我以为是我可能水喝了多啦，或者没排干净啊。你要开刀？要开刀的。那么这个手术的话是怎么样都？因为怎么说呢？我喜欢直达目的的，说我让你每年来个2个月，这个2个月还要治疗一段时间，就是几乎每天来医院，这没太大意思。关键是呢，你太重了，我们是看程度的。如果你漏2、3滴，我们就不让你开刀了。你如果外面的裤子都湿了，那是很严重的，超过1克就是属于中度的。中度其实已经其他方法都不好，只有轻度才可以。天热，就是在家不是出去要换裤子。你就那个穿的那个短裤，打了个喷嚏，这个小便就从这个大腿这里就这样流下来，知道吧？做掉就可以。其实是说白了，做掉不影响你再生孩子的。如果再有这个生育打算，有时候这个不是你打算的，可能是他打算的，或者也不是他打算的，这老人打算的，这个都有的。我们需要，但是呢，如果不经到生产会好一点，但是如果经到生产呢，理论上这根带子呢会移位的，理论上移位呢就再装一根也可以了，实际上不影响什么事情。那我想问一下，这个手术的话，那天看您说就是在腹部上是打2个，主要是在尿道边上的撑个带子出来，就把它撑好就可以。但是这个带子2头是从小腹部上出来的就可以。那还有我看是经阴道开的，就是经阴道做的，然后呢，阴道是起点，那2个是这个穿刺出口这个位置。那做好你能看到的，也就是小腹部这2个很小，但基本3、4个月就看不见了。那比如说像我之后，比如说做妇科检查什么经阴道，这个都没什么性生活、妇科检查或者再生孩子都不会影响。好的。